我自己保养皮肤的秘诀，其实我自己的工作时间还有我的饮食习惯就比较乱，因为我自己就很喜欢吃零食，所以我就在平常的时候就比较会吃得轻一点，但是我就不会 stop 自己不吃零食，因为我觉得我自己皮肤最大的问题是出现于我自己大压力的时候，所以我觉得只要自己是开心，保持那个开朗的心态的时候，我的皮肤就会变好，所以就笑多一点，那我的皮肤就是最好的时刻了，对。其实我这一份工作就不容许我早睡早起的习惯，但是我每天最注重的环节就是放工以后卸妆的时候，我会先用那个卸妆的油擦干净一次，再用那个有卸妆成分的洗面乳洗干净。就那就可以很彻底的洗干净我的脸，还有我就有时候就会收工的时候就已经很晚，但是不论多晚多累的时候，我都会敷那个面膜，可能是保湿的，可能是美白的，我觉得这样就已经很足够了，就不用花太多钱在买太多不同的护肤品的东西上，对。我没有去美容院的习惯，但是我自己在家里就会用那个按摩油帮自己按摩我的淋巴，通淋巴。可能最重要就是脸的部分，还有我的脖子，还有大腿。我觉得可以帮我排毒，还有排水肿。我自己就会经常每天都花15分钟去拉筋，因为我觉得那个可以帮助你的血液循环，所以就那些加起来就可以帮你排毒，让你的皮肤变得更漂亮、更亮丽的。